大家好，我是 Younger。新加坡大选刚过，祖屋房价要跌还是涨？地铁规划又点燃哪一区？利率下来了，现在能不能上车？欢迎来到新加坡楼市风向标。今天我们一次带你看清5月首周新加坡楼市3大信号。5月3号，全国大选落幕，人民行动党继续执政，新总理黄循财正式上任。这场选战的关键词很明确，生活成本，其中就包括房屋价格。根据路透社选前民调，超过60%受访者表示，祖屋价格太贵，已影响他们的购房计划。政府虽然在今年财政预算案中宣布为中低收入家庭提供最多4万元的额外住房补贴，但 BO 等候期长，转售市场价格飙涨，还是让年轻家庭陷入两难。在此背景下，市场普遍预测，未来6个月内，政府可能对转售祖屋市场再出手，包括收紧在售限制、调整贷款比率或加强首次购房者优先政策。简单说，新总理接过来的是一个政治压力巨大的祖屋市场。你想稳房价，政府更想稳民心。这一周的第2大看点是利率走势。新加坡的住房贷款利率经过1年多高位运行，终于在2025年1季度开始松动。根据 DBS 和 UBO 最新数据，主流浮动房贷利率已降至 2.5% 到 2.6%， 比去年底下降约1个百分点。这对买家来说是直接利好，贷款成本降低，每月供款轻松了。我们算一笔账，若你贷款60万新币，分30年还款，每下降 0.5个百分点，每月供款可少还近150新元。但是市场另一边，开发商依然冷静，政府地皮拍卖热度依旧不高。2月以来，多个中小地段反应平平，业内普遍反映建筑成本依旧高企，劳动力短缺仍未缓解。更重要的是，发展商担心一旦政府出新招控价，利润空间将被进一步压缩。这是一个利率放松、市场观望的结构性博弈。你想买，银行欢迎，但发展商还在等政策口风。最后，我们来看2大基础设施新消息。地铁线规划正在重塑潜力区域的投资逻辑。第一是第1地铁站，位置在双溪加珠 Sunjai Cordate， 属于是区线沿长短，预计2035年建成。这个站点会直接打通北部工业区和南部市中心之间的轨道空白。目前周边房价仍处低位，转售祖屋中位数不到45万，几乎是市区一半，是长线潜力地段。第2个重磅站是西海岸地铁站 West Coast MRT， 这是未来双线换成枢纽，将连接跨岛线和裕廊区域线，而且政府已经透露将打造综合用途开发项目，包括商场、办公楼与住宅混合体。大家想象一下，新地铁加商办加住宅，典型的 Paya Lebar 式升级，这将改变整个西部投资格局。无论你是要找长期自住地段，还是看重地铁重估潜力，这2个站值得在你的房产雷达图上打星标。总结今天的3大风向标：一是选后政府稳住局势，但房价压力不减；2是利率下降利好刚需，发展商却仍然保守；3是地铁规划释放新动能，北部与西部值得重点关注。你怎么看本周楼市风向？你会考虑在西海岸或双溪加珠买房吗？留言告诉我。别忘了点赞加订阅。我是 Younger， 新加坡楼市风向标，每周与你不见不散。